有一件代志，我希望你会当答应。对我陈同学的计划，不管是不是会当成功，代志结束以后，我希望你会当马上离开阮老家。不管你是要出国继续读书，还是想要去永兴海外分公司，我都会当替你安排。因为不管是家风杨阿婆的代志，也是亚姐的心志，甚至是安姐对你的感情，你讲老家的坎你拢想清啊。亚当姐做爸爸的立场，我是希望你会当断绝跟安姐的联络，让伊的心会当冷静下来，我会家己想清楚。那你干嘛用的？这嘛是我的想法，我答应当初你的要求。多谢你。想不到，伊无一点仔丢丢的答应我，敢讲我真正后悔。安姐，你用心啦。就参照我对阿讲的，不管咱在倒位，只要想要跟我见面，我绝对想办法见到你的。那安尼，这马上是咱新的钥匙啊。我若是讲我过一个秘密，要不要跟你讲？你敢会跟我生气？敢会无谅解我？迄个不是陈忠信，伊军中文瑶是要创啥？敢会是搁要威胁文瑶啊？我不愿意让伊继续安尼落去。你先在家看册，我去洗手间一下，等下就回来。但是我跟安姐讲出我真正的身份，伊敢有法度接受啊？还是归去，搞一刀两断？查甫人较无要紧，啊！不过你是罗家的千金小姐呢，因为公共场所搞一个老伙仔拖回家来，安尼敢好看？你莫伫遐继续关心我，我永远无可能放袂记，你别想要治我性命。袂歹哦，原本了想讲你这查甫囡仔真单纯啊，啊！不过即马看起来，应该是因为罗家一件过一件风波，互你规个大汉较不代志安尼。面对你印象中感觉恐怖的人，你竟然看起来完全袂惊。我已经知影文瑶的身份，嘛知影伊互你威胁口中，甚至我已经记着我真正的二哥啊。所以这就代表你的部署、你的阴谋，我拢已经清清楚楚啊。我希望你着到这为止，莫阁继续逼文瑶做伊无想要做的代志。若无为着保护伊，还阁有罗家，我也无受力陪伊打架，请你好自为之。到底是谁给你这个勇气啊？你敢知啊？你让我想到吉娃娃这种狗，唔知家己有几扭蛋，看到人就先肥先加。即马是要让你直接死，还是存半条命？我只要用一支镜头在眼前，你知无？你卖动作，我会甲较早同款，对你完全无方便。拄才咱讲的话，我已经录音了。
紧张啥话？我只是挑拨甲你试探一下。讲较白啦，即马你话跳跳也是袂听袂当，对我的计划完全无任何影响甲帮助。我嘛无可能，用垃圾我去。有影戆胆呢？我看你这么有勇气，敢单独面对我，除了爱情的力量，应该无其他的原因啊。你是不是介意你的假二哥文雅？原本我来准讲是文瑶，伊的分票互你搞去，想不到恁两个竟然是互相依赖。这段感情什么时候开始的？唔通甲我讲，恁伫泰国就已经修复的不不难的。说到底啦，我要报仇着，啊！不过我成全着一对有情人，嘛算是一个功德啊。你卖搁废话啊！你若是还阁有淡薄仔良心，你就卖阁继续利用温瑶啊！惠迪即马对你来讲嘛无利用的价值，你是安怎放手？阁要继续安尼逼伊？我逼伊，我甲伊是讲好合作的条件，阮是照聘照聘的。搁再讲啦，你的二哥米姑，若不是我的资助，我的照顾，伊早就去西方极乐世界啊！哪有通活到即马，等你去看伊啊？你卖伫遐颠倒是非啊！若是我的米姑二哥对你无利用的价值，你哪有可能出钱帮助伊啊？你只是趁人之危，卖讲到未输你有偌伟大嘞！既然我无多周知小雨要跟罗安姐，安尼跪到罗安姐家己切断小雨对伊的念想。你无需要这么激动，我主要是要甲你强调啊。我甲文瑶的合作啊，是双方面欢喜甘愿的。伊若真正想要脱离我的掌控，伊先我家己来找我个代志讲个清楚啊。这是目前伊的处境啊。平时伊跟我切断关系，伊就会当重新开始。若是有兄啊，还是父女知影伊真正的身份，伊两个敢唔可能会祝福恁两个？我看连要接受伊啊，嘛真困难。这个表示恁两人的厉害啊，感官是困难重重。真有可能你即马替阮姚所做一切，到时阵全部拢是白了工的哦。花白五万一个恁花无钱的人，来了解爱的意义是啥？真正的爱是希望对方好，希望对方活了快乐自在。就算大家拢无得接受阮姚，你赶快是我心内迄个救过我。遵守到我的右手垂掉我的小哥哥，他在我的心里还是很重要的。你确定？我无需要回答你的问题。为今日开始，我会跟他做伙，不管是好是歹，我拢会跟他做伙面对。看起来，趁机说变做丘比特的箭，把恁两人的心啊写做伙。啊，不过你嘛无需要怀疑到伤早。因为我跟你老爸战争就结束，反正到八月八的时阵，你为着你今仔个爱情宣言，感觉后悔。你这句有啥物意思？没有。你有听到罗家千金对你表明的心意啊无？唔通太过感谢我。回来以后，你莫再找文雅麻烦啦，若无你定后悔。比罗安杰讲出一对小雨的心来回啊！敢讲你唔惊小雨的心，你愈来愈好。讲实在，
这点我淡薄失望，完全啊，无想到讲卢安杰伊这么勇敢表明伊心意。啊，不过即马若无强迫小雨徛伫个断崖边，互伊看清楚伊目前的处境，伊完有可能感觉到无甘心。即马等于是我甲伊搏一段，这是阮爸仔囝的事呀，要看最后到底是谁赢谁输啊。甲陈忠信讲的话，你莫走心哦，嘛莫感觉有压力。我只是甲伊讲好清楚，我会甲你徛做伙的决心啦。唉，迄家己的生活较济。哦，原来你是骗伊的哦，我当作是真实的，还用欢喜一下。唔是啦，我的意思是。你不是要改水，我了解你的心意，我会一直追随你的脚步。啊，不过参照拄则主任讲的，我有一寡代志，我即摆无多甲你讲清楚，我要请你相信我，嘛请你给我一点仔时间证明，我能变作一个更加好、更加配合你迄个人。只要以后你阁想要见我，我一定清清白白等在你的身躯边。你是在对我表白哦？你用讲大声讲出你对我的心意，我才能对你忏悔。这是罗董要求我，以后的陈忠信的事结束了。要离开罗家，沉淀心情。伊个要求我，还要彻底该切断联络，好好想清楚未来路。我嘛答应伊啊。但不过这无代表，我给你手放开，因为我对我家己、对你，我真有信心。这么多年来，我的心内只有你一个人。自然生下小杜以后，我就全心全意用你走过来。虽然一路上遇到真多困难和障碍，但我从来无放弃过。再见。盛开的花间开到荼蘼，咱就约伫个未来见面，我会等你处理好你身躯边的代志，我嘛会做好甲你做伙面对未来的准备。安姐，不管你在哪里，我一定会找到你的。